马图恩镇夜影黄，无情器物似幽香。黑衣怪客影不绝，千古谜案留余央。大家好，在下奇闻居士。1944年9月初，在伊利诺伊州中部的小镇马图恩发生了一系列奇怪的事件。根据目击者的描述，众多的目击事件以及留下的物理证据，这个小镇正受到一个神秘黑衣人的攻击。出于未知原因，这个黑衣人正朝毫无防备的居民窗户喷洒味道甜腻但又令人恶心的某种麻痹气体。这个人是谁？他的目的是什么？以及他又消失到哪里？这一切至今仍是一个谜。这个被称为疯狂毒气男的神秘人物究竟是谁？他为何选择这个小镇作为袭击的目标？多位目击者的描述惊人相似，却又令人难以置信。是疯狂的科学家，还是来自另一个维度的访客？在接下来的时间里，我们将揭开这些扑朔迷离的谜团，带您探索马图恩的黑暗秘密。1944年8月底，一个平静的小镇上演了令人不安的一幕。8月31日深夜，一位男子因身体不适而醒来，询问妻子是否忘记关闭了燃气灶。然而更令人困惑的是，他的妻子试图起床查看时，却发现自己完全无法动弹。这起怪事并非个例，同一天晚上，他们的邻居也经历了相同的遭遇。事态在9月1日晚11点后进一步升级。巴特卡尼夫人被一种刺鼻而甜腻的气味惊醒，伴随而来的是强烈的窒息感。当他想要查看情况时，却惊恐地发现自己下半身已经麻痹。他的呼救声引来了妹妹玛莎，而玛莎在闻到那股异常的气味后，立即跑向邻居家报警求助。当晚12点30分，巴特卡尼返回家中时，意外发现一个可疑人影正在窗边窥视。这名身着黑衣、戴着紧身黑帽的高个男子在发现巴特后迅速逃离。由于当时并不知道屋内发生了袭击事件，巴特并未追赶这名可疑人士。这一系列事件很快引发了整个小镇的恐慌。当地报纸以惊悚的笔调报道了这个故事。虽然后来有人指责媒体制造了过度歇斯底里的氛围，但事实证明，这些报道所述并非虚构。截至9月5日早晨，马图恩警方已经接到了4起类似的袭击报告，每起案件都惊人的相似，受害者都提到闻到令人作呕的甜味，随后出现恶心和短暂性瘫痪症状，持续约30分钟。更令人不安的是，这些受害者之间并未有任何交流，却描述了如此相似的经历。9月5日深夜，这起令人不安的案件终于出现了第一条实质性线索。当比尤拉夫妇回到家中时，发现门廊上躺着一块白布。比尤拉捡起这块散发着异味的布料仔细查看时，瞬间被强烈的不适感击中，几乎昏倒。他随即出现了严重的症状，嘴唇和面部肿胀，甚至开始流血。这些症状持续了将近2小时。警方到场后，除了这块沾有不明气体的布料外，还在门廊上发现了一把万能钥匙和一管空口红。这些物品似乎是入侵未遂的歹徒遗落的。就在当晚，毒气男再次作案，这次是通过开着的窗户喷洒神秘气体。随着袭击事件频发，目击者们都描述看到一个相似的身影，一个身材高瘦、全身黑衣、戴着紧身黑帽的男子。案件引起了高度重视，2名 FBI 特工从斯普林菲尔德被派来调查，但袭击依然持续。恐慌中的居民开始传播各种猜测，有人说这是精神病院的逃犯，也有人怀疑是在测试毒气的德国间谍。尽管市民组织了武装巡逻队，试图制止这些袭击，但效果甚微。即便抓获了1名嫌疑人，经过测谎后也被证明无辜。当地商人计划在9月10日举行大规模抗议，要求警方加大破案力度。这个神秘人物不仅威胁着公共安全，更成为了影响城市形象的政治问题。在这紧张局势下，袭击事件仍在继续。拉蒙娜母女的遭遇尤为惊心，
他们听到有人在拆卸卧室窗户时醒来，但在试图逃离时，拉蒙娜被气体击倒。随后，多位居民遭遇类似袭击。最引人注目的是哥伦比亚小学校长史密斯小姐和她妹妹的经历。他们不仅感受到了气体造成的麻痹感，还描述看到了薄蓝色的雾气，并听到了疑似喷洒装置的嗡嗡声。9月10日，马图温小镇的恐慌情绪达到了顶点。面对持续不断的袭击， FBI 特工正在努力分析神秘气体的成分，而当地警方则陷入了两难，既要追查疯狂毒气男，又要设法控制武装市民的过激行为。尽管周边地区的农民纷纷加入巡逻队伍，但当晚仍发生了6起袭击事件。然而，事态却在此时出现了戏剧性转折。从9月11日开始，当局对新报告的袭击事件态度骤变，开始将他们一概视作虚惊。媒体的报道口风也随之转向。尽管存在确凿的受害者证词和物证，警方却开始暗示这些事件可能源于居民的集体想象。一些心理学专家甚至提出了颇具争议的解释，声称这是因战时丈夫离家参军，马图温女性出于对关注的渴望而编造的幻想。这一说法显然忽视了大量男性受害者的存在，以及那些实际留下的物证。事件的官方终结来自马图温警察局长9月12日的声明，他将所有症状归咎于当地阿特拉斯柴油发动机公司使用的4氯化碳气体扩散，认为这就是导致居民生病和短暂性瘫痪的原因。至于那位神出鬼没的疯狂毒气男，被定论为人们想象的产物。警方最终以这从头到尾都是个错误的结论，为这起扑朔迷离的案件画上了一个充满争议的句号。面对警方将疯狂毒气男事件归咎于工业气体扩散的官方说法，阿特拉斯柴油发动机厂立即做出强烈回应。该公司发言人明确表示，工厂仅在灭火器中使用4氯化碳，且从未造成任何空气污染问题。这个解释存在诸多漏洞。为什么这种工业气体此前从未引发任何问题？又如何解释那些被割开的窗户纱网？更关键的是，普通的工业气体又怎么可能导致如此特殊的症状组合——恶心和短暂性瘫痪？官方的说法同样无法解释另一个关键事实：为什么会有如此多目击者提供了高度一致的描述？这些目击者在不知道发生袭击的情况下，都清晰地描述了那个身着黑衣的高个男子从案发现场逃离的场景。这种高度的一致性显然难以用集体想象来解释。就这样，这位令马图温小镇陷入恐慌的疯狂毒气男，在留下这个模糊而矛盾的结尾后，彻底消失在了历史的迷雾中，再也没有出现过。这起发生在1944年的神秘事件至今仍令人百思不得其解。关于疯狂毒气男的真实身份，人们提出了各种匪夷所思的猜测，从疯狂科学家到神秘的猿人，从外星访客到政府特工，理论纷繁复杂。其中一个来自当地的传说特别引人注目。一位女士在2002年透露，她父亲曾言当地有2姐妹将其精神失常的兄弟锁在地下室，直到将其送往精神病院，而袭击事件随即停止。这个说法虽然吸引人，却仍无法完全解释所有细节。更令人深思的是政府介入的时机。当国家媒体的目光投向马图温时，官方突然采取全面否认的态度，而袭击也随之销声匿迹。这个时间点的重合是否真的只是巧合，还是暗示着某种更大的掩盖行动？此外，一些关键事实始终难以用常规理论解释。为什么会有完全不知情的目击者提供如此一致的描述？那些在不同地点、不同时间目睹同一身影的人们，又怎么可能提前串通？这些疑点似乎暗示着一个更深层的可能。也许毒气男确实来自另一个维度，这才解释了他那些超出物理法则的行为。这个假说引发了一个令人不安的问题：如果疯狂毒气男真的能够穿越维度，在不同空间自由往来，那么他的下一次现身会在何时何地？在你关灯上床时，
可以好好思考这个问题。